车主前阵子刚换好起亚跑车套件，本想着趁连假出门帅一波，没想到回程时链条太松，疯狂跳齿。没关系，2K 黄金链条搭配14后52指，安排。现在这一台 R15总算可以安心出远门了。大家年假出门热血的前，记得检查一下自己的车况。你有多久没有检查自己的轮胎跟链条呢？记得在下方留言告诉我。